在海上，你可以随便开战舰，但千万别遇到德军的潜艇。二战时期，德军的 U 型潜艇专门采用狼群战术，短短1年时间就猎杀了盟军的188艘商船。为了打击德国，美军便派出了多艘战舰以及多架空中战机，对海上的商船进行保驾护航。但危险的是，当商船一旦来到大西洋的中央，护航飞机就因燃料不足，只能被迫进行返航。所以接下来的这片海域就只有区4艘驱逐舰进行保护。这里也被称之为最危险的地带——黑色深坑，因为这里将会是德军潜底最为放肆和猖獗的海域。为首的灰猎犬号舰长心里充满了担忧，因为此时他们已经进入深坑3天，距离空中掩护还有50个小时，可德军的潜艇却迟迟没有出现。舰长知道这一定是德军的诡计，于是所有的队员都保持着1级戒备状态，随时做着战斗的准备。果不其然，一艘商船通过高频测向仪很快就检测到一条疑似德军潜艇的无线电，并且距离商船的位置只有短短的15海里。舰长立刻神情紧绷。